他精进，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胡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此则诚无善之事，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慈忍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师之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王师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难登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然若，沉吟幽邃长冲下。悠游静坐也增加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罪，遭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抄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自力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体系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息，两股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金中基。不求真，不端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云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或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宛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居舍之心诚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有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眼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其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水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处序，于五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散，体若虚空勿压暗。不离当处禅湛然，密集之君不可见。举不得，述而不得，不可得中指莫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，有人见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罗利，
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天顺行天莫测。我我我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恍惚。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家业首传灯，28代吸天气，把东流入此土。达摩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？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能够尽除光实现。心法双旺性其真，皆末法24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甚远兮血渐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尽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命生成狮子柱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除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觉直须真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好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。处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等觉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欲愚痴亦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劫。直指违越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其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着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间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藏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云沙，坡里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蒙古岁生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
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七路临三地，拈花应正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金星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变神兵。云雷震开雾齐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旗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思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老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令36员将，500灵官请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初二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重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王嘉玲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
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道，世所至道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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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今天后学导读完毕，感恩诸位。